不要害怕失去任何人，就像他们不害怕失去你一样。任何关系不要把自己搞得太累。如果你不快乐，那结束。什么东西让你烦恼，要把什么东西丢掉。需要你判断对和错，在要判断的时候就已经不值得了。记住，独立是你最大的底气。别忘关注我啊，姐妹。